如果说在巍峨苍茫的山巅盘桓了2000年的万里长城是中华民族的臂膀，如果说在冰天雪地中千年不变的屹立在天地之间的昆仑山是中华民族的脊梁。 如果说载着狂波巨澜冲破千山万壑，浇灌了万亩良田的黄河长江，是中华民族的乳汁；如果说披着一身浓彩，金碧辉煌，使五洲四海芸芸众生倾慕赞叹的北京故宫，是中华民族文明智慧的结晶，那么。 中华武术则是代表着中华民族精神和力量的一块东方瑰宝，是中华民族的骄傲。武术是以技击动作为主要内容的中国传统体育项目，其套路运动是以踢、打、摔、拿、击、刺等攻防动作，注重手、眼、身法、步。 精神、气、力、功的协调配合，遵照攻守进退、动静急虚、刚柔虚实等规律组成的徒手和器械的演练套路。它是我国具有悠久历史的一项民族文化遗产，也是中国人民奉献给全人类的一项强身体育项目。它不仅在国际体坛中赢得了极大的盛誉。 而且，它对发展身体素质和医疗慢性疾病的作用，也得到越来越多的国内外人士的承认和重视。中华武术这块瑰宝，正日益显示着夺目的光华和魅力。 这里所说的杨氏太极是我国传统的正宗杨氏太极拳，它是中国太极拳陈、杨、吴、武、孙五大派别之一的拳术，其特点是动作舒展简洁、和顺自然，其拳路清沉、内涵、刚柔相济，具有气派宏大、形象优美的独特风格。 同时，它可以按照练习人年龄和体力条件的差异，适当调整运动量，既可以用来增强体质，又能治病保健，受到了国内外武术爱好者的普遍欢迎和喜爱。近年来，已在东南亚和欧美各国相继成立了杨氏太极研究协会。刘高明老先生今年已60高龄。 是杨氏太极的第四代传人崔义士的高徒，他拜师学拳36载，潜心钻研，刻苦练习，已身领真谛，造诣很高，曾多次荣获北京市和全国武术比赛的前三名。刘老先生为弘扬我国武术事业做出了巨大贡献。刘高明先生1974年以来便应国际俱乐部和中央广播电台邀请，教授驻京外国使团人员学习杨氏太极拳，并两次应日本东京太极拳协会的邀请，东渡日本传艺讲学，受到国际友人的高度称赞。刘先生现任中华传统杨氏太极拳研究会的常务副会长。 杨氏太极拳传统套路演示。中国之拳术虽派别繁多，要之皆欲有哲理之技术。历来古人穷毕生之精力而不能尽其玄妙者，在在皆是。学者若非一日之功力，即得有一日之成效。 日积月累，水到渠成。太极拳乃柔中寓刚、绵里藏针之艺术，与技术上、生理上、力学上有相当之哲理存焉。故研究此道者，需经过一定之程序与相当之时日。 虽然良师之指导好有之切磋，固不可少，而最紧要者是在逐日自身之锻炼。
否则谈论终日，思慕经年，一朝交手，空洞无物，依然是门外汉者，未有逐日功夫。古人所谓中思无益，不如学也。若能晨昏无间，寒暑不移，一经动念，即举目练，无论老幼男女，即其成功则一也。太极拳说十要，杨成甫口述。一，虚灵顶劲。顶劲者，头容正直，神贯于顶也，不可用力，用力则向强，气血不能流通，须有虚灵自然之意，非有虚灵顶劲，则精神不能提起也。二，含胸拔背。含胸者，胸略内含，使气沉于丹田也。胸既挺出，挺出则气拥胸际，上重下轻，脚跟易于浮起。拔背者，气贴于背也，能含胸则自能拔背，能拔背则能力由即发，所向无敌也。三，松腰。腰为一身之主宰，能松腰，然后两足有力，下盘稳固。虚实变化皆由腰转动，故曰命意源头在腰膝，有不得力，必于腰腿求之也。四，分虚实。太极拳术以分虚实为第一义，如全身结坐在右腿，则右腿为实，左腿为虚；全身结坐在左腿，则左腿为实，右腿为虚。虚实能分，而后转动清灵，毫不费力。如不能分，则脉部重滞，自立不稳，而亦为人所牵动。五，沉肩坠肘。沉肩者，肩松开下垂也，若不能松垂，两肩端起，则气意随之而上，全身皆不得力也。坠肘者，肘往下松坠之意，肘若悬起，则肩不能沉，放人不远，近于外家之断尽也。六，用意不用力。太极拳论云，此拳是用意不用力。练太极拳，全身松开，不时有分毫之着劲，以留置于筋骨血脉之间，以自复述，然后能清灵变化，圆转自如。或以不用力，何以能长力？盖人身之有经络，如地之有沟壑，沟壑不涩而水行，经络不闭则气通，如浑身僵劲满经络，气血停滞，转动不灵，牵一发而全身动矣。若不用力而用意，意之所至，气急至焉，如是气血流注，日日灌输，周流全身，无时停滞，
久久练习则得真正内劲，即太极拳论中所云，极柔软然后极坚刚也。太极拳功夫纯熟之人，臂薄如棉里铁，分量极沉，练外家拳者，用力则显有力，不用力时则甚轻浮，可见其力乃外劲拂面之劲也。不用意而用力，最易引动，不足上也。七，上下相随。上下相随者，即太极拳论中所云，其根在脚，发于腿，主宰于腰，行于手指，由脚而腿而腰，总需完整一气也。手动、腰动、足动，眼神亦随之动，如是方可谓之上下相随，有一不动即散乱也。八，内外相合。太极拳所练在神，故云神为主帅，身为驱使，精神能提得起，自然举动轻灵，架子不外虚实开合。所谓开者，不但手足开，心意亦与之俱开。所谓合者，不但手足合，心意亦与之俱合。能内外合为一气，则浑然无间也。九，相连不断。外家拳术，其劲乃后天之浊劲，故有起有止，有续有断，旧力已尽，新力未生，此时最易为人所成。太极拳用意不用力，自始至终绵绵不断，周而复始，循环无穷。原论所谓如长江大河滔滔不绝，又曰运尽如抽丝，皆言其贯穿一气也。十，动中求静。外家拳术以跳掷为能，用尽气力，故练习之后无不喘气者。太极拳以静欲动，虽动犹静，故练架子愈慢愈好，慢则呼吸深长，气沉丹田，自无血脉膨胀之弊，学者细心体会，庶可得其意焉。
明代王宗岳在《太极拳论》中指出，太极者，无极而生，阴阳之母也，动之则分，静之则和，无过不及，随趋就身，人刚我柔，谓之走，我顺人背，谓之年，动急则急应，动缓则缓随，随变化万端而理为一贯，由招熟而见物懂尽，由懂尽而结集神明，然非用力之久不能豁然贯通也。虚灵顶尽，气沉丹田，不偏不倚，忽隐忽现，左重则左虚，右重则右摇，仰之则弥高，俯之则弥深，进之则愈长，退之则愈促，一语不能加，萤虫不能落，人不知我，我独知人，英雄所向无敌，盖皆由此而及也。思记旁门甚多，虽是有区别，盖不外乎壮欺弱，慢让快耳，有力打无力，手慢让手快，是皆先天自然之能，非观学历而有为也。察四两拨千斤之句，先非力胜，观耄耋能于众之行，快何能为，力如平准，活似车轮，偏沉则随，双重则滞，每见数年成功不能运化者，率自为人质，双重之病为物耳。欲避此病，须知阴阳，年即是走，走即是年，阳不离阴，阴不离阳，阴阳相济，方为懂尽。懂尽后愈练愈精，莫使揣摩，见智从心所欲，本是舍己从人，多物舍近求远，所谓差之毫厘，谬以千里，学者不可不详辨焉，是为论。长拳者如长江大海，滔滔不绝也，蓬履脊岸，裁裂肘靠，此八卦也，进步退步，左顾右盼，中定，此五行也。蓬履脊岸，即乾坤堪离四正方也，裁裂肘靠，即循震对艮四斜角也，进退故判定，即金木水火土也，合之则为十三式也。
要想学好杨氏太极拳，应首先了解学习掌握杨氏太极拳的手型手法、步型步法、身型身法等基本功。基本手型：拳掌勾，拳五指卷曲自然握拢，拇指压于食指上。掌五指微曲分开，掌心微含，虎口呈弧形。勾五指第一指节自然捏拢曲腕。基本步行：一弓步，前腿屈膝，大腿斜向地面，膝与脚尖基本垂直，脚尖直向前，后腿自然微曲或者伸直，脚尖斜向前约45度到60度，两脚全脚掌着地。二虚步，后腿屈蹲，大腿斜向地面高于水平，脚跟与臀部基本垂直，脚尖斜向前，全脚着地，前腿稍屈，用前脚掌脚跟或全脚着地。三马步，两脚开立间距2到3脚，膝关节弯曲，大腿接近水平，两脚尖正向前。前脚直向前，后脚横向外，两脚相距2到3脚长，全脚着地，两腿屈蹲，大腿高于水平，重心略偏于后腿。五扑步，一腿全蹲，全脚着地，脚尖稍外展，另一腿自然伸至于体侧，接近地面，全脚掌着地，脚尖内扣。
独立步，支撑腿微屈站稳，另一腿屈膝提起，举于体前，大腿高于水平。横裆步，也叫侧弓步，两脚左右开立，同弓步宽，脚尖结向前，一腿屈蹲，膝与脚尖垂直，另一腿自然伸直。开立步，两脚平行开立，宽不过肩，两腿直立或屈蹲。基本手法：捧、臂成弧形，前臂由下向前，棚架横于体前，掌心向内，高与肩平，着力点在前臂外侧。捋，两臂稍屈，掌心斜相对，两掌随腰的转动由前向后画弧捋至体侧。右臂呈弧形横于胸前，右肘低于右腕，左掌在右小臂里侧，以右小臂与左掌向右前挤出，左掌随挤随贴近右脉门内侧，左右手法规格一致。
按，两掌同时由后向前推按，按出后手腕高不过肩，低不过胸，掌心向前下，要求不可耸肩，两肘不可用力挺直，身体不可前俯后仰。随腰转，经胸腹膝前弧形横搂至胯膝旁，掌心向下，掌从肩上随转腰，经胸前向前推出，指尖朝前上，高不过眉，低不过肩，臂微曲成弧形，肘下垂。穿掌，掌沿另一手臂上或大腿内侧穿出，臂微曲。贯拳，拳从侧下方向斜上方弧形横打，臂稍曲，拳眼斜向下，着力点在拳面。撇拳，拳从上向前撇打，拳心斜向上，着力点在拳背。拳也叫锤法，拳从腰间旋转向前打出，打出后拳眼向上成立拳，高不过肩，低不过裆，臂微曲，
肘部不可僵直，着力点在全面，如斑斓锤、指当锤。十字掌，两掌分别自左右从下经腹前向上划弧，合抱交叉于胸锁骨前。注意要点，两掌经腹前时，即随划弧随着两臂外旋，使掌心渐渐翻朝里。云手，两掌在体前交叉向两侧画立圆，指高不过头，低不过裆，两掌在云波中翻转凝果，要求两臂要随腰运转，以腰肌为轴，自然圆活。分掌，两掌向斜前方与斜后方，或向斜上方与斜下方分开。分掌后，前手停于头前或体前，后手举于头的斜后方，两臂微曲成弧形。压掌，掌心向下，横掌下落压按。踩，掌由前向斜下捋带。裂，掌向斜外侧四打。
肩背或上臂向斜外发力靠打。前臂竖于体前，边旋转边向外撅挡。基本步伐，上步，后脚向前一步或前脚向前半步，退步，前脚向后退一步，或连续退步。跟步，后脚向前跟进半步。侧行步，两脚平行，连续依次侧移。
脚跟为轴，脚尖外展或内扣，以前脚掌为轴，脚跟外展。基本腿法：蹬脚，支撑腿微屈站稳，另一腿屈膝提起，脚尖回勾，以脚跟为力点，深膝蹬出，脚高过腰。分脚，支撑脚微屈站稳，另一腿屈膝提起，脚面绷平，以脚尖为力点，向前踢出，高过腰部。拍脚，支撑腿微屈站稳，另一腿向上摆踢，脚面绷平，手掌在额前迎拍脚面。摆莲脚，支撑腿微屈站稳，另一腿从一侧踢起，经面前向外做扇形摆动，脚面绷平，两手在额前依次迎拍脚面，击拍两响。身形身法。身形，头虚灵顶进，颈自然竖直，肩保持松沉，肘沉坠松垂，胸疏松微寒，背舒展拔背，腰松活自然，脊中正竖直，臀向内收敛，胯松正缩收，膝屈伸自然。身法，
身法应保持中正安舒，旋转松活，不偏不倚，自然平稳。动作以腰为轴，带动四肢，上下相随，不可僵滞服软，俯仰歪斜，忽起忽落。杨氏太极拳套路分组介绍：预备式揽雀尾，捧捋挤按，单边式提手上式捋挤，白鹤亮翅。左搂膝傲步，手挥琵琶，左搂膝傲步，右搂膝傲步，左搂膝傲步，手挥琵琶式，左搂膝傲步。
进步斑斓锤，如风四壁，十字手，抱虎归山，蓬捋几案，肘底看锤。左倒捻喉，右倒捻喉，左倒捻喉，右倒捻喉，左倒捻喉。斜飞式，提手上式捋脊，白鹤亮翅，左搂膝傲步，海底针，扇通背，撇身锤，进步斑斓锤，上步揽雀尾，蓬捋脊案，单边。
左右云手，单边式。探马右分脚，左分脚，转身左蹬脚，左搂膝傲步，右搂膝傲步，左搂膝栽锤。翻身撇身锤，进步翻篮锤，右蹬脚，左打虎式，右打虎式，回身右蹬脚，双峰贯耳。
左蹬脚，转身右蹬脚，进步斑斓锤，如风四壁，十字手，抱虎归山，蓬履几岸，斜单边式。右野马分鬃，左野马分鬃，右野马分鬃，揽雀尾，蓬履几岸，单边式。
穿梭，右玉女穿梭，左玉女穿梭，右玉女穿梭，揽雀尾，蓬履几岸，单边式。左右云手单边式。
下是扑步，左金鸡独立，右金鸡独立，左倒捻喉，右倒捻喉，左倒捻喉，右倒捻喉，左倒捻喉。斜飞式，提手上式捋脊，白鹤亮翅，左搂膝傲步，海底针，扇通背，翻身白蛇吐信，进步斑斓锤，上步揽雀尾，蓬捋脊案，单边式。
左右云手，单边式。高探马穿掌，转身十字拍脚，搂膝指当锤，揽雀尾，蓬履几案单边。下是扑步，上步七星，退步跨虎，转身双百连，弯弓射虎。Thank you.
进步斑斓锤，如风四壁，十字手，和太极，收势。杨氏太极拳套路演示。